大家好，我是蒙面鸟哥。今天是科尔鸭出壳的第2天，这个小家伙现在已经可以在保温箱里面到处跑了。它可能是想出来，你看一直在里面转。我们把手伸进去看一下。哎呀，冲出来了！哎呀，差点掉地上去了。这，看。还要站到我的手上，这个小家伙又往哪儿跑的？跑到我脖子上来了，钻到我脖子上去了，差点掉了。你还是进去吧，现在外面有点冷，还是在保温箱乖乖待着吧。勾我的手，你看，他想在外面玩，但是他现在太小了。这个保温箱里面的温度是36度，外面温度只有10度，温差太大了。15天之后就可以给它拿出来了，它自己会吃东西的。我给它铺满了那个小鸡饲料，这样它随时随地都可以吃得到。它自己在这个水盒里面喝水。这是我给它酿的那个凉开水。哎，我把这边一开，它又出来了。完了，钻杯子去了！你这个小家伙，还是给它关起来吧。稍不注意，一下子就冲出来了，太调皮了。咱们只能隔着玻璃看它。我们来试一下，把设备放到保温箱里面去，这样看得更清楚一点。总算是安静了。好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会持续更新它的成长情况。喜欢小动物的朋友们可以关注我，谢谢大家。叫你别跟着我，被那个刺藤子挂住了吧？哎呀！这狗毛太长了，出来就是不方便，难怪没人要，就剩下它了。都嫌它长得丑，我觉得挺萌的啊，就这个狗毛长了一点，不好打理。它倒是挺忠诚的，每次出来总是紧紧的跟在我的后面。你看这身上弄的，刚刚下过雨，出来跑了一圈，弄得身上脏兮兮的。走吧，回去了。看一下这是什么？走在田埂边上的时候，我突然发现这里有个鸟窝，跑过来一看，里面居然有5个蛋。这不会弃窝了吧？里面还有这个叶子，这几天一直在下雨，蛋上面全都是水，都是水珠。这多半是棕头鸦雀的窝，这个蛋是白色的。棕头鸦雀的蛋一般的有绿色和白色2种，在油彩杆上面。这个窝做的隐蔽性实在是太差了，从外面老远都看得到。我怀疑已经弃窝了。蛋上面全部是那个水珠，因为前几天一直在下雨。而且这种鸟，你一般的靠近它鸟窝了之后，老鸟会不停的叫个叽叽喳喳。我们在这里
没有听到任何鸟叫声。过2天我们再来看一下。走吧，狗子回家了。又到了大面积收割油菜的时候。刚刚听邻居说，他们油菜地里面发现了一窝小鸟。根据提供线索，我们顺着这里往前找。他们家的油菜地割了一半，就是这几块油菜地。对，这一片是那个玉米。看一下前面。诶，刚刚我看到这里有一只黄藤鸟飞出来，飞到这里面来了。我们看一下，说是放在那个油菜杆上面的，非常的显眼。好像就是这一片，这样割了一半的。找一下，看一下在哪里啊？说是大概在中间的位置。哎，我看到了，这确实是挺显眼的。这样，在这儿。哎呦，看一下，几个小家伙还在里面睡觉嘞。中午太阳比较大，身上应该还是热乎的呢。这个都快掉出来了。我们先把这个窝给它拿掉，给它们带回去。把这个油菜全部给它掐掉。哎，早知道带一个工具。哎呀，什么都没带，只有用手弄的，太费劲了。我都是服了我自己。你看这样，一是用指甲给它全部掐断的，我这手真的是有点疼的。好在我们及时的赶到，不然的话，就这种露天的环境，一会儿就叫野猫抓走了。这是4只黄藤鸟，我刚刚数了一下，一共是4只。你们是幸运的啊！好，我们给它带回去。走吧，小家伙们，跟我回家了。终于到大路边上了，这几个小家伙还在里面睡觉。看一下，沿途我碰到了好多人都在收割油菜。现在已经到了大面积收割油菜的时候了。走吧，我们车子就停在上边。总算是不负众望，给他们带回来了。为了让他们更舒服，他们这个窝我还是保持原状。看一下，还给他们准备了食物，来喂一点，还是用这个油菜杆上面掰下来的一个枝。哎呀，喂这么小的鸟，我的手总是不自觉的发抖。都没吞下去，你还想吃？这天气白天都不用保温。对，你看，热着嘴巴都张着，就这样给它们放到家里面去，放这个瓶子上面，非常完美。这是咱们昨天在油菜地里面捡回来的4只小鸟。下午的气温有一点热，这个脑袋已经伸出来了。看一下另外3只，都在睡觉。为了更稳定，我给它们的窝下面放了个杯子。有意思的是，你只要拿这个杯子，它们就会齐刷刷的把嘴巴张着。看，我来试一下啊。看，都要吃了，有意思吧？才刚刚喂了一会儿。嘿嘿嘿，你看，不喂它们，它们又把脑袋缩回去继续睡觉。这就是幼鸟的本能反应。它们小时候就只干2件事，吃饭和睡觉，所以才长得特别快。我猜这一个应该是老大，哎呀，脑袋又伸出来了。我往这里一放，震动了一下，又张着嘴巴。好，放这不动了之后，它们等一下就安静了。又缩回去了，继续睡觉。半个小时没吃了，我感觉它们就像是有震动开饭模式。来，开启震动模式了。嘿，
喂它们，食物已经准备好了。你的脖子是伸得最长的，弄到嘴边了。好了，到你了，还要。好了，都吃到了。帮它清理一下嘴角的食物。还是来晚了一步，这个窝已经被遗弃在这边上了。就是我们前几天发现的那一窝蛋，这都朝下了，里面是空的，啥都没有。我昨天过来还没有割啊，找一下地下有没有蛋。这还是新鲜的燕子，看，应该是今天早上才割的，我们来晚了。哎呀，蛋碎了一地，这样找到蛋壳了，全部都碎掉了。这样看一下蛋壳，碎了一地。我们来晚了，一共是5个蛋，我就发现了一个碎的。看一下还有没有完整的啊？有没有奇迹出现？希望比较渺茫啊。没有，基本上我都已经翻过了。哎呀，我发现这些人呢，看到窝里面有鸟蛋，他们就直接无视了，随意丢弃。如果是小鸟的话，估计命运也是一样，丢地上都被猫叼走了。没有，这一窝是废掉了，无意生还。捡个空窝回去怀念一下吧。这上面这一块还没有割，只能怪它做的太不隐蔽了，一下就看到了。再在下面看一下，高的地方也有可能会有其他的鸟窝。转了一圈没有什么发现。那上面有人在割油菜，我们过去看一下。有看到有鸟窝吗？没得。这块油菜地面没得呀？上天楼早晨倒有，里边是坑的。坑的。问了一圈，什么都没有，就收获了一个空鸟窝。这是几天前我们在油菜地里面救回来那几只小黄藤鸟，看一下，现在羽毛已经基本上长齐了。今天从保温箱给它们拿出来了，带它们出来玩一下。第一次见到外面的世界，放在树枝上面，让它们晒一会儿太阳。你别乱跑啊，站这儿。咦，这也太调皮了。
飞菜地里面去一个。在家里面的时候那么乖，出来了之后马上就不一样了。小小的一个家伙，他跑得还挺快的。躺在手上，它们特别乖，但是拿出来往树枝上面一放，就喜欢乱飞。现在正是学飞的时候，在外面它们比较好奇。后面这两只比较调皮一点。四只一起，我都招架不住。这两个我先给它捏着，让这两个出来玩。走，一下能飞那么远，跟着它，一只一只的没有问题，四只一起飞我就慌了，越飞越高了。这种小体型的鸟，它们长得特别快。几天的时间已经能飞好几米远了。这个听声音，它们也要两半儿。咦，红嘴蓝雀来了，赶紧给它们收起来。这等一会儿被当成零食叼走了。你们这小小的块头在这飞来飞去的，可是最招红嘴蓝雀喜欢的。在他们眼里就像飞虫一样。这个还没逮到那个，又飞到外面去了，上哪去了？就看一下，两个就够得我忙了，四个一起，我是绝对招架不住的。哪去了？听叫声找它，在哪叫？我瞄了半天，原来是从这里发出的声音。你说就这小小的一个家伙，它不出声，你在哪里去找它？它们的毛色和泥土差不多，害我找了半天。每天带它们出来熟悉一下环境，大一点它们就认家了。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，同一窝鸟差别如此之大。这是前几天邻居收割油菜的时候，在清理地边上的灌木杂草捡到的两只小鸟。我已经养了差不多5天了。咦，隔壁的几只喜鹊过来了，想向我要吃的。这只小的，我感觉它从来都没有长过。咦，差点被当成虫子叼跑了。好在它们现在还没有什么攻击性，有惊无险。学飞的，你这还好是在家里面，这要在外面直接就被叼走了。下来吧。在喜鹊的眼里，它就像虫子一样。那几个家伙还在外面，那边房顶上还有一只。为了安全起见，我还是给它们带到家里面来喂食。这个大的现在羽毛基本上已经长齐了，这个小的它都没怎么动，就是翅膀上的羽毛稍微长了一点点，个头还是那个样子。看一下，这差别也太大了，要不是亲眼所见，我都很难相信它们居然是一窝的。这个小的它还挺能吃的，能吃能拉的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不长。刚开始的时候，它们的羽毛都还不多，看的只是块头上有一些区别。现在这个就比较明显了，一个羽毛基本上已经长齐了，一个就长了一点点，可能还是有一点问题。已经养了5天了，这个大的已经开始在学飞了，这个小的还是这个样子，实际上还是光溜溜的。你看它每次食囊都是吃的鼓鼓的，就是不长，太奇怪了。我也是第一次碰到这种情况，养几天再看吧，看一下这个家伙到底是什么情况。这几天外面也是一直在下雨，
总算是出太阳了，都快把这几个小家伙憋疯了。今天带他们出来感受一下阳光浴。去吧，还赖在我的手上不肯下去。走吧。嘿，你们这几个家伙，哎，那个飞了，来，走。又下去一只。这两个家伙还赖在我的手上，刚刚出来，对外面的世界还有一点陌生。因为最近一直是雨天，所以没有带他们出来玩，还不是很习惯。去吧。好，走。看来这几个小家伙心情还不错，出来的高兴的唱歌。黄鹌鸟特别喜欢在草丛里面玩耍，这一片草丛成了他们的乐园呢。刚弄了一点吃的准备喂它们，结果被隔壁的喜鹊拦住了。没办法，先给它喂饱，这是大爷。只有先给它们喂饱了，那几只小体型的鸟才是安全的。总算是给那个家伙打发走了。看一下他们在哪里，躲在这里的。刚刚听见他们在这里叽里咕噜的，这是在开会吗？扎成一团。全部窝在草丛里面。你们这待遇真是不错，开会还有人送吃的。这个空间太狭窄了，我只能趴在这里。哎，吃到了，一只一只的喂啊，来来，你还要？这个位置不是很好操作啊，都是杂草。好，这个也吃到了，还要？再给你喂一点，来来。我这是哪一只顺手我就喂哪一只，你们得靠近一点才行。后边这个等不及了，扇着翅膀等了半天了。来，再来一口。它自己可以处理嘴巴上面沾的食物，哼，感动的吃了。这个也过来了，你也想要吗？好，再给你喂一点。啊，给你吃，全部都吃到了。吃饱了之后，它们又往一起聚集。黄鹌鸟本身就是群居的鸟类，特别是在冬天的时候，野外我们经常可以看到一群有上百只。看，慢慢的往一起靠，抱团儿。哼哼，太可爱了，扎成一团的，非常的隐蔽，它不出声，你根本发现不了。看，完全隐身于大自然当中。这几个家伙肚子又饿了，手上都快站不下了，又来了一只。今天外面一直在下雨，只好让他们在楼顶玩了。等不及要吃了，都往我身上飞，甩都甩不下去。走，好敏捷的身手，掉水里呢一下就起来了。拿吃的过来了，全部飞过来了，救援也来抢了。
来下去。外面一只红嘴蓝雀。不要看它们快得这么小，每次吃食的时候抢的可厉害了，秀远直接不敢过来了。金翅也在边上一直转悠。站这。哎呀，你这个家伙往别人身上骑。一黑全跑了。这边是那羽毛打湿的。哦，掉了一只。黄腿鸟基本上都吃饱了，只剩下这一个。金翅也吃饱了，好了。这一只羽毛打湿的。差不多都喂饱了。小黑，最后一点给小黑吃了。哎呀，速度好快！还有一点点。好，秀远来捡了个漏，没有了。撑死胆大的，饿死胆小的，跑得最慢的就没得吃了。总算是天晴了。来看一下这几只黄豚鸟在干嘛。这里有一只，看到我还跑。我手上拿的有吃的嘞。来，这里有一只，给它们喂点。来，过来，过来，想不想吃？来来，自己能学着在外面找吃的了，哎，进步很大啊！来，这我手上的吃的不香了吗？这就不来了。怎么才3只呢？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！哎，上来了一只，又来了一只。现在自己可以啄了，又上来了一只，后面还有一只。来，来，好，4只全部回来了。这种鸟是群居鸟的，只要有一只飞到手上来了之后，其他的都会陆陆续续的跟过来。这个应该是最小的，它还一直张着嘴巴，等着另外几只喂它，习惯性的给它喂到嘴巴里面。你看，等这3只吃饱了，我们单独的再给它喂一下。咦，
它就学着啃的，进步很快啊！学着学着，它自己就会吃的。这个已经吃饱了，不吃了，飞了。好，那只吃饱了又跑了，就剩下一只了，没有星星吃了，小伙伴全跑了。哦，飞去找他的小伙伴了，还是很能吃啊！那么大一坨，小小的4个家伙吃了一大半去了。吃饱了，他们全部在这杂草里面玩，非常的安全。藏在里面，从外面基本上是发现不了，一片叶子就给他们遮住了。